还有我们这个是4位数的电脑版的调震动力度的。首先我们功能键长按，这边显示3个0哦，然后按一下加号，让它显示100，再按一下确认啊，确认这个确认，然后加号按2下哈，加号按2下来，把02这个数值加大，来按一下确认。那把最后面这个数字给它加大，最后面这个数字给它加大。我们按左右箭头来移动。现在是在2这边一直闪，给它按一下。现在把这个2加大哈，这个2我们可以给它加到8来，好，然后再按2下的确认，把03也给它加大，这个0给它加大哈，这个可以给它调到36，然后再按一下确认啊，这样就可以。2和3给它加大哈。然后快速返回是退出来哈，这样就可以。